陛下，城东、城西、城南、城北四个刑部的大狱被人劫了，死刑重犯四大恶人跑了，正在街上杀人。那，赶紧派人去抓呀！
主任，我们还未追到城门，你不见恶人踪影。封锁所有城门，查。是。大牢的守卫名单。这。李家冥婚，快快快，去大理寺，出事了！主人，这条路有三条岔口，通往不同的地方。这帮杀手恐怕早已融入百姓，藏起来了。若强抓了百姓来盘查，恐引起民愤。算了。你给我走开！我桃李生路旁，我不认识你。归来酌美酒，劫色上高堂。哎，喂！谁呀？干什么？你们俩！主人，他是我九爷爷，也是我爹最小的叔叔。你谁呀？我不认识，我只认识他，未央姑娘。你认识他？他不认识。主人，他肯定不认识。他是我太爷爷的保命命根子，老来子。昨晚。还闹脾气离家出走，家人找了他一晚上。主人，请以人头担保，此事跟他绝无关系。放屁！我不是赤老家的人，我现在浪迹天涯，行侠仗义。爷爷，别闹了，快醒醒吧你！我没闹。伯爷。没错。
亲，有人替我们抓了犯人，还点了穴。带这位九少爷回府上做客。是。带这位姑娘回府，不许和任何人接触，不许和任何人说话，违者斩。四位老臣，魂断市井。父皇，儿臣请旨，从今日起颁布长安夜禁令，日落之后百姓不得出户，全城封锁，查找凶手胡一虎的下落。传。父皇，听说凶案现场有血书天启二字。三弟，什么天启？凶案现场突现血书天谴，儿臣不知是否上天另有暗示，万一这是上天对我们父子的警示。父王，天谴之事不可小觑啊。陛下，此事必有玄机啊，而百姓也会议论纷纷，不利于民生的。陛下，父王，儿臣已重金悬赏，尽快捉拿凶犯归案。准。轻信于你，效命于你，没想到你用完就抓，抓了就杀。狗贼，今天我就要为我兄弟们报仇。被他逃走了。此事不可外传，以你的功夫下回要生擒。是。他怎么会中毒呢？偶遇，几斤的事儿？五斤。
等等，能否助我们抓住胡一虎？久闻剑客山庄中挂着的都是已故江湖前辈的傍身之物，而看守剑客山庄藏剑冢的，这是当年名震天下的前辈林天宇。今日得见，乃御风之幸。手下言重啊！父皇，无耻恶人已死，胡一虎查无音讯，儿臣想查一下。儿臣想查一下赵王和三弟。可以拿到四座牢房钥匙的人，官位必须高于诸位大臣。儿臣怀疑三弟。慧儿啊，此事务必谨慎呐，一定不要惊动其他人。兄弟间的和睦啊，就是天下太平。如果有人以此事小题大做，发难于你，不依不饶的闹上朝堂，朕到时候未必能徇私护你啊。是。是李世民让你来审我的。的确很精致，替你易容的是个高人。我要见李世民。我只想知道一件事情：岭南后世一族擅长高超的易容术，此乃独门绝技，更不会轻易的给人易容。你跟他们到底是什么关系？哼，你怎知我易容？哼，今天晚上我见到你的时候，我就发现你有异样，你看人的眼神很不自然，再加上我祖父又把你错认为他人，这几点就足以说明你的这张脸确实有蹊跷。先把我的穴位解开，我再告诉你。九天玄女内功心法，你是九天玄女功的人。这个玉雕兰花是不是你的？上面点儿，这样捏捏，对，啊，再用点力，啊，啊，啊，嗯，哇，啊，哎，我孙子呢？孙子呢？是罗少爷，秦大人在守卫范女。范女？谁啊？犯了罪的女子。叫公子过来。不行，我家主人不让公子出门。什么行不行的？想要我说行就行，走开。秦，你给我出来！你以为我找你？什么味道？好香啊！哎，等我一下。
主任，秦斗胆刚审完犯女。你审的结果是什么？此女是九天玄女宫人，和雄居在南方的反贼贺氏家族有染。何以见得？我在巷子里除了捡到婚服，还捡到了这个玉兰花。我家跟南方做的就是玉器买卖，这玉的雕花我看得出来，是岭南贺氏一族独一无二的刀工，绝无二家。这岭南贺氏擅自起兵，勾结叛匪，在南方滥杀百姓，已被列为缉拿对象。这女子，亲，你有何疑虑？秦怀疑岭南贺氏跟此案有勾结，秦想密查岭南贺氏在长安的动态。不必了，找到胡一虎是关键。主任，这岭南贺氏比胡一虎更具威胁。我说不必就不必了，退下吧。是，属下求见。犯女服毒自尽了。什么？我刚出门的时候好好的。我们刚去送饭，发现他已经死了，地上还扔有一个放毒药的瓶子。主任，我秦，把他拖出去，葬了吧。是。剑李玉峰，恩公还记得在下？洛阳一别已三年有余，当日救命之恩，玉峰无以为报。今日得见，实属幸事。如今朝政更迭，恩公的身份也和往日有所不同。不是什么恩公，当日也不过是举手之劳。这事儿就没必要再提了。倒是你这两日一直在帮我们，还替我们擒了这女子，真不知该如何感谢。恩公言重了，当日只是意外，因为你家九少爷胡搅蛮缠，我就索性助他一臂之力。至今我也想探知真相。我这九爷爷真不知又要闯下什么大祸，我真是替他担心。居然死了，本想好好调查一番。他跟岭南贺氏有勾结，本就是诛九族的大罪，劫杀大臣的案子跟他们也脱不了关系，顺藤摸瓜应该可以查出真凶。放出四大恶人的也是他们？不，有些事情你要远离才是，更不要参与进来。这几日少不了风云变幻。我跟四大恶人过了几招，就知道他们已身中剧毒，加快了内力损耗，死对他们来说是早晚的事情，对你我而言也是如此，都是权力争夺的牺牲品而已，趁早离开，远离真相。我这儿有一封报平安的家信，这几日太过于繁忙，无法将此信送到家中，在此麻烦你转交给我二弟看。难得恩公如此信任，玉峰在所不辞。多谢。他二人只是点了睡穴。我知道。告辞。醒醒吧。喂，继续赶路。
跟了，早看到你了。你跟了我一路，你这轻功何时如此了得了？雕虫小技，难得倒我。九爷爷，你别胡闹了，赶快回家，更不要在府内久留。为什么？我在帮你查案呢。你查什么案？让你回家，赶快回家，小心横生不测。你怕了？哎，我说九爷爷，你今天说的这话怎么不像你啊？啊，我明白了，你有事情瞒着我。我有什么好瞒你的？你就是疑心太重，整天疑神疑鬼，不够坦荡，所以到现在也只能做一个尚书令身边的侍卫。你二弟汉已经进了大理寺，你三弟楚现在跟着苏将军征战辽东。你说说你，整天无所事事，甘为奴。孙二的确资质愚笨，我只办主人交代的事情。这些年虽然做了不少错事，那也是我敬佩主人为天下百姓筹谋，想一心助他成就大业。九爷爷，这皇家的事情你以后不要参与进来，这几位皇子都没那么简单，就算我们的人头再多都不够他砍。
专属唐门和昆仑等几大门派，发动江湖能人异士，寻找尸体和九少爷的下落。寻尸够了，找人就不必了。九少爷，你不能进去啊！滚，都给我滚开！这，九少爷，你不是……你给我闭嘴！我今日就是死，我要给秦涛个说法。梅公，你先下去吧。我侄孙赤裸情，武功之高足以傲视武林。他甘愿为奴，忠心耿耿，鞍前马后，却不明不白惨死在贼人的刀下。一觉醒来，一个大活人没了，身中十八刀惨死。你的府里到底有什么阴谋诡计？你的下人用香迷晕我，你知不知道？秦的生死你可担忧过？你非但不闻不问，还有闲工夫在这练字剑客。我今天就是拼了这条小命，也要给秦讨个说法。你难道有什么秘密吗？给秦知道了，非要害死他。不要说胡话。我今早才知道，昨晚有人易容成你的模样，杀了秦。我们都被凶手骗了。你的府里下人用迷香，对我百般阻挠，不让我出门，你到底管不管？凶手狡猾得很，只能等他再次露出马脚。我看，凶手一定是在你的府里，你怎么都难逃罪责。你跟我说实话。我现在给不了你说法。一定要有说法的话，一命赔一命如何？拿上这把刀，照这儿刺下去。你以为我不敢吗？长安就这么大，教父就你们这一代有，婚轿和马车也都在你们这儿租，你不知道谁知道？真不知道啊！最近没人成亲，也没人嫁女，生意不好做呀，根本没人租轿子、租马车，你来婚娶啊？你到底说不说实话？真不，我你说不说？不说。李大哥，跟我走。我不走，李大哥，我要他们给我一个说法。我。洛阳一别，你还是这性子。李大哥，我侄孙死的冤枉呀。我知道。他死的不明不白。我知道。一定要找出凶手，替他报仇。这帮草菅人命的混蛋。凶手有自己的轿夫和马车，不会租用外面的。
多一个口目，泄露的风险就越大。所以你这么查，都是没用的。说是长辈，但从小和他们像同龄人一样，和秦四兄弟他们一块长大，像知己一样。如今他死了，我就不能够替他报仇，连找个人问一下都不行。我还算什么长辈？我还算什么知己啊，李大哥？昨天晚上，你到底在哪？我喝醉了，我酒醒了，我想去找秦问一下情况，却被尚书令府的人给迷晕了，一直待在客房里。我现在只想自己把凶手找出来，管他是胡一虎还是什么人，都必须给秦强命。胡一虎身为逃犯，孤身一人，功夫虽高，但好像中了剧毒。他逃离长安之后，应该会找个地方躲起来，不会冒险回来干一些吃力不讨好的事，更不可能擅闯尚书令府。你有没有见过一个玉雕兰花？没有。什么兰花？昨夜我在窗外看到秦为了一只玉兰花和尚书令起了争执。我家跟南方做的是玉器买卖，这玉的雕花我看得出来，是岭南贺氏独一无二的刀工。我觉得那是凶手的随身信物。画上的这位女子，你可否还有印象？我认得，这个是薛姑娘，药王谷的神医。她死了吗？这是女犯，前日你醉酒后抱着不放的女子。这不是什么女犯，这分明就是薛姑娘呀。罢了，八成又是易容术，想必你也是因为容貌一样，才会醉酒之后抱着别人不放。吕大哥，你接下来去查什么？我跟你同往。还有这个，你是否认识？这是我从秦的尸体上找到的。我大哥有四个孙子，秦汉楚魏，现在汉官居大理寺的少卿，他跟秦的关系最亲近，你可以去问一下他。来找我，不只是对弈吧？想知道我大哥的事儿，你就直接说吧。
老爷。礼部尚书递折的辞官，说下一个死的是他；工部尚书递折的，说下一个死的是他。满朝的文武啊，半数辞官。陛下，葛德忠，慌慌张张的，你干什么？启禀陛下，礼部尚书死了。奏陛下，中武大将军崔勇和宁远大将军杨芳今日均因驾旅未能早朝，又见议大夫裴元昨日偶感风寒卧病在床，中书省侍郎李济因腿伤复发今日告假，还有大理寺少卿赤罗汉因家兄到了。陛下，平身。昨日，礼部尚书给朕递了个折子，说下一个遭天谴的就是他。结果。他真的死了。今日满朝文武啊，告假请辞，朕都准了。你们回家去吧，再也不用来上朝了。父皇，现在何止朝臣动摇，长安已经是死城，百姓或是闭门不出，或出城逃难。长安如死水一潭，大唐江山社稷已经不稳。死城，父皇，尚书省遭遇朝臣灭顶之死，二弟作为尚书令难辞其咎，天谴之谜尚未解开，可凶手仍然逍遥法外，老臣们个个都丧失了最基本的安全，终日惶惶不安，每一个都害怕成为下一个死亡的目标。朝臣如此，何况百姓啊。儿臣认为二哥必须承担责任。四大恶人之首胡一虎逃逸至今，儿臣翻遍长安城活不见人，死不见尸，儿臣想请问大哥和三弟是否知道他的行踪？父皇，你听到没有？他刚才说，大哥和三弟是否知道他的下落？二弟，你不会再怀疑我吧？你自己没有能力办案，又恐他人害你，你直接就嫁祸给我，你这招真是高啊，高啊！二哥查不出凶手，就怀疑太子。属实大逆不道，忤逆太子，二哥其罪当诛。哎，二弟，你要实在没有能力办案，只会栽赃嫁祸，你何不交出你的尚书令回家御马去吧？哎，山民。
朕让你佩剑行走，不是让你跟太子对峙啊。此案一直未破，你已经大罪，与太子拔剑相向，更确守大逆不道。孙总理，诺，传朕的旨意。二皇子查案不力，导致人心不安，社稷动摇，免去其尚书令职位，禁足宫中，没有朕的旨意，任何人不得接触，违者立斩。诺。儿臣会虚心改过。天监大堂啊！天监啊！这位朋友，过来喝一杯吧。这家酒馆是长安城中唯一一个江湖中人聚集的地方，没有店家，没有小二，喝多少酒放多少银子，悉听尊便。那我要是不给银子呢？江湖中人自然有江湖中人的规矩，就像你们在朝中一样。这顿酒我请，爽快。姑娘，是这家药店的人吗？我不是啊。你是吗？我也不是。啊，那你拍我干嘛？吓死我了！你们长安坏人可真多。像呀，你在这里干什么？我，你不是死了吗？你才死了呢！呸呸呸，说什么不吉利的话，真丧气。麻烦姑娘跟我走一趟吧。你什么人啊？我凭什么跟你走一趟？这大唐还有没有王法了？你们长安就这么欺负人的吗？
姑娘不是这画中人吗？巡视告示呢，我一个大活人好好的站在这儿，你们可真丧气，大白天的长安怎么跟地府一样，你们两个就跟黑白无常一样，真讨厌。哼，不跟你们说了，我要回我的药王谷了。啊，大白天的救命啊，强抢民女啦。我渴了，我饿了。全叔，全二，这就是九天玄女，你可以报仇雪恨了。她不是九天玄女，你们抓错人了。我刚看到你们抬他进门的时候，他身上一点武功都不会，会也是皮毛而已。谁说的？我可厉害了！不信，你把我的血解开，咱俩比试比试。好刁蛮的丫头！这位姑娘实在可爱得很，不如我们放他们走吧。七腿叔叔。你果然是好人，我这放眼一看，就是你最好了。哎，如果你能放我出去，我兴许能治好你的腿。我这条腿已经被九天玄女打伤十几年了，治不好了。我才不管那么多呢，我说能治好，就一定能治好。你们赶紧放了我吧，我真的不认识你们说的那个尸体。再说我第一次来长安，我都不知道你们是谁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姨姥姥。姨姥姥，你这么漂亮的姑娘怎么叫这么怪的名字啊？那木头，你笑什么笑啊？你叫什么？姨老爷。你。你是哪里人？可否有姐妹？我是麒麟山药王谷之人，没有姐妹，不过兄弟嘛，倒有三个，不过不亲。庄主。这姑娘跟我见过的九天玄女确有不同，这里有误会，放她走吧。殿下，她二人如此相像，只怕其中必有蹊跷啊。殿下，不如把她关在本庄，我们大家一起到麒麟山探一下。关什么关啊？信不信我毒死你们？再来一位故人，不知道姑娘是否还记得？进来吧。未央姑娘，金元宝，未央姑娘。你瘦了吗？我是瘦了，你倒是胖了。
这个尹老爷他是个疯子，他专门跟踪三少爷。昨天要不是他跟踪我，我根本不可能关在这个地方，这跟刑部大牢一样，又冷又饿的，我都要饿死了。姑娘，那个尹老爷是谁？就是他。他。他是李大哥，是个好人。好人？对呀。你可以走了。赶紧走。我有一个问题想问姑娘。姑娘既是神医，懂易容术吗？不懂。那姑娘可否知道，有人懂易容术？这是第二个问题了。哎呀，未央姑娘，你就说吧，李大哥真的是个好人。这世界上呢，会易容术的还是不多的。这是一门包含医理在内的五门绝学。我师父告诉我说，这个世界上会易容术且能骗聚于江湖高手的，也只有一个人了，他叫做云梦仙子。不过他早就隐居于江湖，生孩子去了。哼，怎么样，尹老爷，我的回答您还满意吗？告辞。哎，未央姑娘。云梦仙子，我听说过这个人，但是不知道他懂易容术。后来他好像嫁去了岭南。我懂李大哥的意思了。你的意思是，凶手易容成未央姑娘的样子，然后再去杀人？谁这么缺德呀？哎，未央姑娘，你怎么回来了？这是什么？好香啊！什么东西啊，未央姑娘？李大哥，李大哥，他这香里有毒。未央姑娘，算了，还是给你吧。不过解药也只有这一颗哟。李大哥，我对不起你，我还年轻，我不想死，我先吃了。哎，未央姑娘，你再给一颗呀，李大哥怎么办啊？我也。进。殿下，有人在麒麟山一带发现九天玄女。那胡一虎呢？还没有下落。你先带人上山，我随后就到。殿下，李世民已经开始纠结人马，准备赶往麒麟山，他们要去搜九天玄女。哦，他果然中了圈套。那我们是不是将剑客山庄一网打尽呢？先想办法抓住他，再来对付我二哥。麒麟山树林密布且地形复杂，想要拖住他们，应该不成问题。
说吧。薛姑娘，你笛子都吹完了，你赶紧救救李大哥吧。救他？对啊。救他可以，不过有个条件。哎，你先救他，有什么条件让他自己替你去完成啊？他？对啊。万一他跑了呢？哎，薛姑娘，过来，你先救他，然后啊，再给他下个什么七日断魂散之类的慢性毒药，不就行了吗？哎，有道理。李大哥，解药，赶紧吃吧。薇阳姑娘既可牵手夺魂，亦可妙手回春，玉峰着实佩服。佩服。大哥，你感觉怎么样？好些没？这解药呢，有两颗，所以还得吃。什么地方呀？贱人住的地方。九天玄女宫，你到底让我杀什么人？我的老邻居红素儿，整天就知道偷我的灵丹妙药。不过我怀疑你之前给我看过的画像就是他。那莫非是红素儿的仇家来过了？我才不管呢，一定要找到他。怎么出也出不去呢，跟鬼打墙似的。是啊，这么下去也不是办法。哎，前面有个砍柴的老者。老人家，这树林是什么阵法呀？我们如何才能走得出去？老者，怎么还是个哑巴呀？
湄公，他应该知道出去的路。湄公，不如跟着这个哑巴走走看。我看行。好，老人家，前头带路吧。走走。醉翁意，好名字。湄公，我们在树林里面走得口干舌燥的，这里酒香四溢，不如进去喝一杯如何呀？我看还是小心为妙吧。有我唐门在这里，花掌门难道还怕有人下毒不成啊？走吧。唐帮主，应该没什么问题。那还等什么？我都渴死了。湄公，各位帮主，那我就先喝了。啊，好酒啊！湄公，八门主。怎么样？果然是好酒啊！酒里有毒。诸位，都是来找九天玄女的吧？你是谁？哼！你们呐，在下岭南贺氏长子贺若兰。你们有何居心？无恙啊！小王知道你们今天会上山，特意的来助你一臂之力呀、啊！来呀、啊，把人抬出来。看到没有，本太子帮你们杀了九天玄女，你们该怎么感谢本太子呀？九天玄女。你如此毒杀我们，是何目的？二弟，是。哎，二弟，二弟，你来的正好，我们帮你杀了九天玄女这个妖女。你就是这样帮我的，二哥，我们如此帮。你还怪罪于我，那咱们就兵戎相见吧。
你们先毒杀众人，现在又要将我置于死地，究竟为何？为何？我告诉你为何。你把持朝中兵权，我们兄弟早无立足之地，这就是为何。大哥，我且问你，刑部是恶，长安杀官，天谴一众勾当，是不是都是你跟三弟做的恶？贺若兰，告诉他真相。正是我们所为。在下岭南贺氏若兰，此事让殿下费神半月有余，实在惭愧啊。岭南贺氏一族招兵买马，妄图造反，你们勾结叛党，制造天谴一案，该当何罪？二弟，等你死了以后，这天下都是我的了，岭南一族自然就是我的人，谁敢说他们是乱党？好，岭南一族是你的人，你又知父皇于何地？叛臣贼子，其罪当诛。二哥，兄弟齐心，其利断金。可惜，你跟我们兄弟不是一条心。今天我就把你们全部杀光。大势已去，还是随我回去见父皇吧，向父皇坦诚一切，我或许会念手足之情，留你们一条生路。二弟，世民，你看，是他拔的刀，是三弟拔的刀，跟我没有关系啊。我们没有放走四大恶人，而且也没有杀那个大臣，全都是贺若兰一个人干的，他是最近才跟我们接上头。贺尔兰，你接近我们是不是就想陷害我们呀？哼，二弟，你相信大哥，大哥不会害你的。是他，是他。呀！救人心切，情非得已，背后出刀，多有得罪。
里面还有几位前辈一息尚存，快救人！陛下，不成才的畜生！陛下，现在朝中大臣都在议论废太子之事。朕心中有数。孙从礼，传朕旨意，尚书令李世民破获天谴案有功。胆识过人，忠心可嘉。即日起，晋封秦王。太子李建成，三皇子李元吉，晋族东宫，没有朕的许可，不许出宫。怒！见父皇。
凶手必是秦王。你终于来了，让你背罪，本王不会亏待你的。这是几位大臣的必经之路，把九天玄女易容，让她去完成任务。你身份特殊，不能暴露。我的几个心腹都不知道你的存在，包括秦。是。殿下，这赤罗琴知道咱们之间有来往，猜到了八九分。他很忠心，但他绝对不可能接受我跟你们贺家联手。因为你们在岭南滥杀无辜，做大事不能拘小节。你送秦走吧。好。等等，秦的功夫很高，你根本赢不了他。只有他最亲近的人，才有可能得手。殿下，张门山他们发现了九天玄女的踪迹，速去将九天玄女灭口，然后通知太子和齐王，诱他们上山，让他们误以为可以将我们一网打尽。谁杀的？上古时候，两个在山林中行走的好汉，要想知道对方是敌是友，都要以比武来试探。
你九千。你这把短刀够喝几百碗的了。有些事有舍才能得。秦是一个不重大局的人，做大事要懂得抛弃，懂得取舍。我为天下苍生太平有功，需要同不同的势力来往。为了南方百姓安居乐业，要让敌人臣服于我，这远比杀掉敌人牺牲的更小。今日天下虽稳，隐患却源源不断。要想百姓得安乐，共享太平，就必须利用不同的势力，产出不同的意见，实现天下一统。玉峰，你愿意助我得天下吗？我乃江湖中人，习惯了天地为家。入朝为官的日子不是我想要的，但是你若一心念天下百姓之福，我亦愿为此尽我绵薄之力。只要你开口，玉凤在所不辞。我想，我能成为让天下百姓永享太平之人。